再看看，再展示一下，我们买那些东西，给阿姨买的东西，都一目了然。这贺哥这是啥呀？这啥呀？这是蒜肠啊？啊，不是，啥呀？这是擀面杖。擀面杖，谁不听话就干谁。这个买呗，年轻人早买，该摔跤时候用这个。抽中。这个行，这个买的确实到位啊。过年了这挺好。看看这一兜子，我给你解析解析，很多东西我确实分析不出来道理。都好解释。这个机器猫的袜子，这个，你看天气干、这个、对吧？唇膏，这个可以。袜子，而且机器猫寓意是啥？就你穿了这个，你要啥有啥。这是凑单的吧？这绝对凑单。这是万一家里来筷子不够，我就想到。Okay。好，咱们一伙儿对吧？好好说得过去。这红盒的是啥？春联儿。啊，这也是春联儿，黄金粉。全说得过去。牙签儿倒也说得过去。牙签儿，咱们塞牙嘛，对吧？没问题。牙签儿也是勉强说得过去吧？都 OK， 大 OK。过年买两双红袜子，你就更吉利了。是，都是他，都是哆啦 A 梦。要啥有啥。啊，这寓意好，行。过了，省钱小能手，